大家好，来和大家说一下，有朋友留言说不锈钢上焊接电线的时候呢，焊接不牢固。用电路线焊接的时候呢，不锈钢上不吃锡、不沾锡怎么办？即使我们用了这个焊锡膏，也是不起任何的作用。那焊锡膏呢，放在不锈钢上呢，我们焊接它也是不沾锡，因为这个不锈钢为特殊的材质，我们焊接的时候呢，根本沾不了锡。其实大家不用担心。不用买专用的铸焊机，我来教给大家方法。用这个方法呢，我们一点即焊，方法非常的简单。其实用这种方法特别的简单，特别的方便，适合每个人这样去做。那把这方法分享给大家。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不锈钢上呢，焊接电线的时候，首先不沾锡。如果想要把这个电线焊接在不锈钢上，那首先要在这个不锈钢上呢，给它沾点锡。但是现在沾不了锡，我们在这个铸焊机没有的情况下，用焊锡膏来焊一下，大家看，根本不沾锡。那这里不沾锡，我们在其他的地方沾一下锡，大家看，虽然说这里呢沾了一点，但是我们用指甲轻轻一扣，这个呢就掉了。粘不牢固，粘不紧，就会遇到这样的现象，那电线就根本没办法焊。这时候呢，大家不要着急，我们只需要滴上一滴这个液体就可以了。大家看，我们用棉签现在滴上一滴，在这个部位我们给它滴上一滴，哪个部位焊接，我们就在哪个部位呢给它滴上一滴。现在我们来焊接一下。那首先我们把这个呢给它这样来加热一下，然后我们沾锡，大家看，立马就沾了一个锡，这里呢形成了一个锡点，然后我们用指甲抠一下，指甲根本抠不掉，我们用刀子来抠一下，大家看，用刀子也是没办法抠掉的，粘的特别牢固。现在我们把这个电线呢焊接一下，能不能焊接？关键就在这一步。我们首先在这电线上呢，给它沾一点锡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直接呢压接在这个焊接上，看能不能把它焊接住。大家看，现在焊接上了，焊接的非常牢固，不管怎么拽都拽不掉，非常的牢固。大家看一下。这就是我们不花10分钱，可是用这种液体当做铸焊剂。那这种液体为什么液体？我给大家来分享一下。那就是我们家里用的这种洁厕灵、洁厕液就可以。把这方法分享给大家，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。感谢大家的观看。